它这个下水道，看一段、两段，所以说不好通啊。你倒吧，在这还得养。行。倒进去放凉了哈。哎，好。没法好了，我都倒进去了。没事。行，那就这样吧。哎呦，行，再拖吧。你知道吧？你就别往那个什么里弄，它太细了。行，没事。完了。四个。好嘞。好了，你看看它这两个弯到这里，一直通到这里边，通到那里头。行，没事了。大家好，我是曲阜的蒋哥。这里是滨河花园。这客户家的马桶和地漏它有点问题，就是不通了，咱们去疏通一下。现在是一方马桶那边也出吗？对。现在冲水也出。那个马桶不出，就这边这个地漏，这个地漏出呢。那个呢？那个不出。他俩他俩是什么吧？我怀疑是从那个马桶过来那个道啊，直接到这儿来了。他俩再排到主管道在这里头吧？这个那个分管道也应该过来一块儿过来了吧？所以看看你这个定位。原来这个马桶的位置吧，它是在这个地方改的吗？改到那个位置了，就是它有一个。你看它下水下的特别慢。对，你连马桶压地漏都给它通完之后再什么？你要说，你就暂时的有什么了，它平常要是说下水的话，它不会这么慢。就是头就下去了。对，就是马桶好几天了就这样，然后我就用那个揣了好几天也是还没有什么缓解。不下哈。今天就直接就成这样了呢。比如说这边都有水了。是吧？快了。脏东西是吧？有点。就下去了哈。比刚开始好多，但是它这个包包的音儿，它的后期这个不应该。它包的这个音儿是什么音儿呢？原来都没有这个音儿。马桶的主排水管道你改的嘛？你看你马桶在这边，改这边来了，因为你的主排水管道细且扁，和这个地漏的管道基本上口径差不太多了，它就直接水面就跑到你地漏这边来了，这么。大家好，我是曲阜的蒋哥。行，咱就给这个客户家更换这个分水器，一共是5路的分水器。这个分水器呢，就是说，建议吧，更换这种大品牌的。大品牌的，并且是选择正品的，质量非常的好，绿瓦非常的好。你这样可以配了。所以说这个日封呢，加的也是挺多的，你看，这都打的边了 ，logo。好的确实好，用料方方面面的确实是不错。电线在这儿。基本上是当前地暖分水器界的最高境界吧。你看这阀门。这一个阀门都老贵了，比咱们的普通的贵好多倍。你看这个帽一定融它的时候一定要融进去，有的时候你要把它忘了放进去，前功尽弃就废了。拿不出来。
金的。它这是刚给它换的分水器，再给它清洗一下，因为原来分水器是坏的，清洗不彻底，这样清的比较彻底。再排排气儿，听听这里头，排排气儿，排排气儿。行，这个分水器啊，就给它装好了，非常好看。有脏东西，到时候多了。它这个是3户一个公用的滤网，就在一个网上呀，是吧？对，清一下就行。大家好，我是曲阜的蒋哥，这里是富邦新都，来清洗一个壁挂空调。哎呀，它这个空调是真的脏啊！你看看，哎呀，渴死了！不是，它这个滤网它自己也没清洗过，你看这布子，你要看里边的轮儿，这轮儿上全是泥土，就是里边的轮儿放这，全是。这个里边都得给它打好药，包括空调后头，因为这个壳子吧都给它去清洗去了。这里边你看，特别是这个风轮上。这样的这个风轮上面就有这个都清出原色来了，还有这个都清出原色来了。这个清呢，它就是说这里边如果不脏的话，这里边的凉气会往外散的效果更好。